Hello， 大家好，我是乡村美食节。再过十几天就要过年了，又到了家家户户蒸馒头的时候了。蒸馒头最让人头疼的就是萎缩塌陷，一笼里边总有几个发育不良的，是什么原因导致的呢？关于这个问题，网上有很多种说法。今天我给你们详细解释一下馒头萎缩塌陷主要原因是什么。接下来我们就开始。首先，我们说一下关于馒头塌陷萎缩的错误说法：一、水温问题；二、和面方法；三、蒸汽滴在馒头上；四、二次醒发过度；五、开盖太急，需要等5分钟才能打开盖；六、一直开大火；七、热水或者凉水上锅蒸。为什么我说这些说法是错误的？因为我历时2天蒸了5次馒头得出的结论。本期视频总共发了5次面，蒸了5次馒头。这5次蒸馒头的过程中，我想尽了一切办法让馒头塌陷，来寻找它的原因。只有第1次和第5次，我成功的蒸出了塌陷的馒头。第2次跟第4次，无论我怎么做，它都不会塌陷。现在你看到的视频是我1月30号上午10点半第1次蒸馒头。我用到的配方是1000克面粉、500克水、10克面包酵母、40克白糖、10克泡打粉。我这次发面是和好面以后，盖上保鲜膜，放在太阳下边晒了1个小时大概。这是发酵好的面团。发酵好以后，我是先用手揉的，我发现揉了一会儿揉不光滑，也不好操作，我就用压面机开始压。压光滑以后卷起来，做成馒头胚。做成馒头胚以后，我又包了一些紫薯蓉，这一步浪费了一些时间。我为什么给你们说这个呢？因为这一步是导致我馒头塌陷的主要原因，我后面会给你们做一个详细的解释。这是做好的馒头胚，这是发酵好的，用手轻轻按下会回弹，很明显的是发酵的刚刚好。第1次蒸馒头我是选择的凉水上锅蒸，第1笼馒头有2个萎缩塌陷的，第2笼有几个塌下去的，没有萎缩，只是塌了一层皮。最下面那一层没有塌陷，也没有塌一层皮，但是因为它没有发酵好，馒头蓬松度不是特别好。这个时候我坚定的认为，馒头塌陷萎缩主要原因就是2次发酵过度造成的。但是接下来几次狠狠的打了我的脸。现在你看到的视频是我1月30号下午2点钟第2次蒸馒头。这次除了我换了酵母以外，其他的配方是不变的。但是这次我和好面以后，我是放到烤箱里边按了发酵键，也就是38度快速发酵。醒发好的面团看一下，这样的。我们现在直接用压面机，就不用手揉了。关于馒头表面怎么让它变得更光滑，内部怎么细腻蓬松，你们可以看我之前发的另一个做馒头的视频。现在这2笼馒头做好了，我先把第1笼拿去烤箱里边去进行发酵，这一笼我就放在这里让它自然发酵。现在馒头已经2次醒发好了，这一箱是在烤箱里边醒发的，大家可以看一下，用手轻轻按一下，它也是会回弹的。这一个是自然醒发的，用手按下也会回弹。按道理来说的话，这种是必须要用开水上锅蒸的。那这种的话，可以用凉水，也可以用开水。今天呢，我这2笼我一起蒸，全部用凉水。关于是用凉水还是热水，我之前那期视频讲过，你们有兴趣的可以看一下。现在是凉水。这个时候我认为这个馒头已经有点发过了，再加上用凉水蒸的话，它必定会塌陷。上气以后，我们开始计时15分钟。时间到了以后，我们关火，关火以后停几分钟再打开。这个时候我也认为，如果说打开盖子太急的话，会导致馒头萎缩塌陷，但是我还是错了。因为我的笼比较矮，它顶到上面，但是打开之后，这现在没有停5分钟，停了大概也就2分钟吧，它是没有塌陷的。现在我们来看一下上面这一节。当时第1节打开的时候，我非常的失望，因为它没有塌陷，也就意味着我没有找到它真正的原因。它没有萎缩塌陷就算了，它还非常的蓬松松软，用力的按下去，它还能恢复到原状。这个时候我就感觉这馒头是在侮辱我。接下来我们就开始第3次跟第4次，第3次跟第4次是最精彩的，绝对会刷新你们的认知。很遗憾，刚刚那一锅没有萎缩塌陷。这是刚刚又发了1000克面粉，配方水跟刚刚是一样的。我们再来测试一下。这是我决定用1/3的面用手揉，因为大部分朋友在家做的话是没有压面机的，所以这次我就用手揉几个试一下。这些用压面机压。这笼馒头这4个是压面机压的，这6个用手揉的。这笼我是打算把它蒸成塌陷。如果说它成功了，我们就可以确定它的原因了。刚刚那一笼已经拿到烤箱里边去烤了，这一笼呢，我就打算放在这里，放半个小时以后，我再放进烤箱进行发酵。我们再来测试一下，看这2笼到底哪一笼会塌陷。现在这一笼已经醒发好了，体积已经明显的变得很大了。这一笼我预计的是把它蒸成正常的，不是塌陷的。凉水上锅蒸了。时间马上到，我预测这一笼它是不会塌陷萎缩的，所以关完火以后，从1小火就开始打开盖子，不需要等5分钟，我们1分钟就不用，看它到底会不会塌陷。好，现在过了30多秒、40秒，
除了这两个稍微这个皮有一点点蒸的时候，可能是水滴到这上面了，但是它并没有塌陷萎缩。而且我们蒸完只停了30多秒，不到1分钟，直接打开盖子，它也没有萎缩塌陷。看一下这效果。现在这一笼也醒发好了，这些不光滑的都是用手揉的。好，现在开始凉水上锅蒸。我预计的这几个手揉出来的，很大几率可能会塌陷，但是现在谁也不知道啊。我们现在蒸。好，现在这一笼也蒸好了，已经蒸好了，过了40多秒了。这一笼我预计它会塌陷，所以我会停个2分钟。现在是已经过了2分20多秒了，我们打开看一下。现在我也是搞不懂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它就是不会塌陷啊。现在已经8点多了，我明天再继续试验，明天换配方啊。我真的是非常的郁闷，它为什么就是不会塌陷？现在是第2天的早上，我继续测试馒头啊，因为第2次跟第3次都没有成功蒸出塌陷的馒头，现在是第4次，所以我要把配方换成第1次的配方，也就是说酵母继续换成这种面包酵母。我先做1斤面粉，现在这斤面粉我们就继续用回这种普通的活性干酵母，这是第2次、第3次用的酵母，白糖加20克。现在这一块是普通干酵母加20克白糖，这个是面包酵母加20克白糖。2块面团我们给它做一个记号，一个洞，面包酵母2个洞，然后我们放到烤箱去发酵。现在面已经发好了，这一个是面包酵母发的，这一块是普通的干酵母发的。看上去好像普通的干酵母加了20克白糖之后发的会更好一点。那我们就先做面包酵母吧，我们还是直接用压面机啊。这个耐高糖酵母发的面已经做好了。好，现在这一笼也做好了。今天蒸的时候我会用这一个锅盖来盖。这个锅盖这个地方有一个孔，我会找一个东西从这个孔里面打热水进去，故意打到馒头上，看它会是什么样的。馒头萎缩，它到底是不是水滴上去造成的？这一笼是普通干酵母，这一笼是面包酵母。现在我给大家做一个记号，还是老方法啊。这个普通干酵母我们放2个红豆，现在拿过去给它进行发酵。我发酵就是用了这个烤箱，然后点这一个酸奶发酵。现在2次发酵已经发酵好了。这一个下面带红豆的是普通干酵母发的，这个是面包酵母。现在大家也可以明显的看出来，普通干酵母加20克白糖，它发酵的更好。这种其实按照我以前的想法，它已经发过了。你看它轻轻按了一下，它是不会回弹的。然后面包酵母发的，轻轻按一下它会回弹。现在这2笼馒头我们同时用凉水上锅蒸，还是凉水上锅蒸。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馒头，还没有蒸，它都已经有一点点往下塌了，这个是因为发过了。我预计这一笼馒头可能会塌陷，下边的可能还好。现在已经上大气了，我们开始计时，还有15分钟。我现在用这个量杯加了开水，刚刚烧开的水从这个里面倒进去。记住，就是这个馒头这个位置，等会儿我们看一下这个馒头它会变成什么样的。中间这个馒头我刚刚看了一下，从这个位置可以看到它也滴了很多水，它是从这个位置这一圈滴下去的，滴了很多，整个馒头都是湿的，看到了吗？现在可以说是中间这个馒头滴水滴的是最多的。如果中间这个馒头没有塌陷没有萎缩，就证明馒头塌陷萎缩跟滴水是没有关系的，因为中间这个馒头是一直在滴水。好，现在时间到了，先关火，20秒以后打开锅盖。我们是正计时5秒开始计时的，所以我们就25秒以后。可以看一下这个馒头滴的水，包括这位置水到现在还没干。这个是我用那个量杯往上浇的水，这个馒头它依旧是没有塌陷。这个也是滴水滴的特别严重，都已经泡了，但是它还是没有塌陷。那馒头塌陷跟滴水是没有任何关系的。这个馒头的外表大家也可以看出来，2次发酵过渡的非常严重，但是它还是没有塌陷萎缩。这一个现在有一点轻微的开始萎缩了，这一个也开始萎缩了。萎缩的馒头按一下是不会起来的，正常的馒头按一下会恢复到原状。虽说这2个馒头萎缩的不是很严重，但是它至少已经萎缩了。这个时候也许你们会认为这个是面包酵母造成的，那我们接着往下看。这是我发2斤面粉，10克无铝泡打粉，500克温水。因为我刚刚想起来，我第1次做塌陷那个馒头，我发好的面我是放在太阳下面晒的，自然发酵的，不是放在烤箱里边。所以这1000克面粉，等我和好以后，我还是盖上保鲜膜，放在太阳下面去晒，让它自然醒。这是用的还是普通的干酵母，白糖40克。现在这个配方跟我第4次第1笼醒发过度没有萎缩塌陷那一笼馒头是相同的配方。现在这个面已经和好了，我们盖上保鲜膜以后拿到太阳下面去晒。
现在是11点40分，现在是12点45分，这个面已经发好了。我们现在开始做。现在这一块面，我把它分成2份，这一份用手揉，这一份用机器压。把这一笼放4个机器压的，这一笼放4个机器压的，等会儿再把用手揉的一笼放4个。这块面我也没有使劲的揉，我就这样揉几下，开始出剂子。现在切开把中间这一点切掉之后，可以看到这里边是没有气泡的，机器压的。然后手揉的还是有很多小气泡。这做好的馒头就不用做标记了，因为手揉的上面比较粗糙。机器压的都比较光滑。现在2笼包子全部做好，我拿1笼去烤箱里面发酵，1笼在外面发酵。还是老规矩啊，烤箱发酵我们做一个标记，放2个红豆。这一笼我就放在太阳下面晒。现在这个放烤箱里边呢，已经发酵好了。因为放在外面发酵的太慢，所以我先把这一笼给蒸了，依旧是凉水上锅15分钟。好，现在时间到了，关火以后我们还是20秒打开。它同样是没有出现塌陷萎缩，只是用手揉出来的馒头表面有点不光滑，其他的并没有太大的问题，依旧是非常的蓬松渲染。好，这个做失败了，继续下一笼。这一笼馒头的话，我们还是凉水。现在这一笼也蒸好了，先关火，关火还是老规矩，20秒以后再打开。好，终于萎缩了，虽然不是很严重，但是这是至少它有一点点萎缩了，但是可以很明显的看出来，这几个用手揉的其实都有一点点塌陷，然后机器压的这2个有一点点，然后这2个相对要好一点。现在你看到的是我这5次试验中用到的配方和方法，以及馒头是否塌陷的结果。绿色部分的配方和方法是没有塌陷，红色部分的配方和方法是出现了塌陷。绿色部分共同点就是配方用的都是普通的干酵母，和好面都放进了烤箱发酵。在制作的过程中，第4次我让它2次发酵严重过度，它没有出现塌陷，以及蒸制的时候我从锅盖桶里往里面倒水，它也没有出现塌陷。蒸好后，我20秒以后就直接打开锅盖，它也没有出现塌陷。我们再来看红色部分，第1次跟第4次第2笼的配方都使用了面包酵母。第1次出现了严重的塌陷萎缩，第4次第2笼出现了轻微的萎缩。第1次和第5次出现塌陷萎缩的馒头，它们的共同点是和好面放在太阳下面自然发酵，做好的馒头胚也是放在太阳下面自然发酵。而第5次出现严重萎缩的馒头是用手揉的，机器压的，没有萎缩。说了这么多，大家可能也听得有点迷糊，接下来我就做一个简单的总结。让馒头塌陷的主要原因有以下4个： 1. 使用了活性低的酵母； 2. 面粉原因，精度低或者高； 3. 面团和馒头胚发酵时间过长； 4. 手工揉面没有排干净内部气体。也就是说，馒头塌陷萎缩必须要达到以下4点的其中2点。如果你避免了这4种原因，蒸馒头的过程中随便你造，它都不会萎缩塌陷。第3点跟第4点可能很容易理解，第1点跟第2点可能很多人没有一个具体的概念，尤其是第2点，我这5次试验中只使用了同一种面粉。接下来我会用几张图片来跟大家详细的解释酵母跟面粉在发酵的过程中，它们之间存在着什么样的关系。这份资料是我花钱在网上买的一份资料，它的名字叫《面粉与酵母在面团发酵中相关性研究》。他们使用了各种先进的进口仪器设备，测试了3种不同酵母的产气能力，以及3种不同面粉的持气能力。首先，我们先看上方图表的面粉仪和酵母仪产气量，1小时是605， 2小时是935， 3小时是500。酵母1的产气规律是从低到高再到低，酵母2跟酵母3的产气规律是从低到中再到高。酵母1的产气规律有什么缺点呢？它的产气速度过快，过早的达到了产气高峰，而此时面团膨胀还没有达到最大值，也就是说面团膨胀速度与酵母产气速度不同步。当面团还需要继续膨胀，面筋还需要继续延伸的时候，由于酵母产气能力已经达到了高峰，随后酵母产气能力下降，面团内部压力减少，导致发酵结束后面团没有充分膨胀，面筋并没有充分延展，最后导致馒头失败。这也充分的说明为什么我在第4次同时发了2块面，在相同的温度情况下，面包酵母的面团以及它的馒头胚都没有干酵母膨胀的大。第1次和第4次用的面包酵母蒸的馒头都出现了塌陷，只是第1次塌陷的更严重，第4次出现了轻微的塌陷。因为第1次我包了豆沙馅，延长了制作时间，这个时候酵母产气能力已经达到了最低值，也就是说它的后劲不足，导致馒头萎缩塌陷。而第4次我缩短了制作时间，它虽说塌陷，但是很轻微。酵母2和酵母3的产气规律是从低到高，这样的产气规律能很轻松的做出白白胖胖的馒头。
我们再来看下方图表的数据，同一种酵母在不同面粉中，它的产气量也是不同的。如果面粉筋度过强，面筋膨胀速度较慢，而酵母产气速度过快，会使面团内部产生过高压力。当超过面筋的弹性极限时，面筋网络组织就会断裂，内部的二氧化碳气体就会泄出，最后导致馒头失败。面粉的筋度过低会利于酵母的产气能力，但是它的持气能力会下降，也就是说，低筋面粉无法包裹住酵母所产生的气量，最后也是会导致馒头失败。以上就是酵母和面粉在发酵过程中的相关性。现在我们知道了其中的原因和原理，那我们该怎么制作出不塌陷的馒头呢？一、选择大品牌的高活性酵母；二、选择蛋白含量12%的高筋面粉；三、缩短面团和馒头胚的发酵时间；四、揉面时尽量排干净面团内部的气体；五、和面时加入适量的泡打粉。泡打粉预热以后也会产生二氧化碳气体，这样它就可以弥补酵母后期的产气不足。最后祝大家在新的一年里都能蒸出白白胖胖的馒头。本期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